我死的那天，她在陪白月光看烟花。这天不仅是我们结婚4周年纪念日，也是我检查出怀孕的日子。我生前最后一眼看见的是林燕发来的短信和图片。清九，沈记永远是我随叫随到的狗，你又算是个什么东西？短信里还附上了张照片，照片的沈记温柔地抱着林燕，看林燕的眼里是满满的爱。他们身后是正在炸裂的烟花，我有些恍惚，记忆力里的沈记会这样笑吗？哪怕是他和我情到深处时，我都未曾这样看他这样开心的笑过。冷，我的体温越来越低，手机屏幕也慢慢熄灭，戴着帽子的男人一步步地朝我走来，就像是地狱里的恶魔。我绝望地闭上了眼。沈记，我就这样死了也好，林燕总算可以名正言顺地跟在你身边了。再次睁开眼，我发现我悬浮着在沈记身边，他还在和林燕看烟花，他们一起看烟花，朵朵炸开，最后又消失。接着沈记深情地看着林燕，慢慢低下头吻上了林燕的唇。我控制不住地颤抖着。和沈记结婚2年，他从来没有对我主动过，我才知道原来他也是会主动的，原来他也是会这么温柔地笑的。我捂住心脏，真奇怪，这里为什么死后还会痛啊？是我错了，沈记，是我太过天真，以为爱可以细水长流，以为只要慢慢来，你总会忘记林燕来爱我的。我不该对你执迷不悟的，沈记。我克制不住地跟着他们进了西餐厅，我想再看看沈记真正爱一个人到底是什么样的，就像刚才看他吻林燕时情难自控的模样。他从来不对我这样，在我面前，他永远谦虚有礼，冷漠自持，甚至每次我主动吻上他时，也不会见他有半点波澜。从前我以为他生性如此，对这种事情没有贪念，原来并不是啊，他有的只是对象不是我罢了。餐厅里，林燕把自己喝了一口的饮料递给他，我看见他很自然地接过喝下。我突然想起来家里永远都分得清清楚楚的餐具，他说他不喜欢和别人用一样的碗吃饭，那感觉就像在吃别人的口水，他嫌恶心。但现在他可以毫不顾忌地和林燕用同一个杯子喝水，他现在的样子让我恶心的想吐，可死人是吐不出来的。吃完饭后，他们去了酒店，刚关上门，2人就开始纠缠在一块。我听着沈记一声一声动情地喊着燕燕燕燕，眼泪猝不及防地掉了下来。我抬手去擦，怎么死人还会掉眼泪呢？林燕气喘吁吁地推开了他，红着脸说要先去洗澡。等他进了浴室，我看见沈记打开了和我的聊天框，最后一条消息是我发的：阿季，今天回来吃饭吗？我有好消息告诉你哦。他皱了皱眉，漫不经心回我：不回，公司有事，不用等我。我笑了，心口痛到有些麻木。我突然想起来这段时间他总是说公司有事要忙，原来他的忙是这种忙。沈记，我以后都不会再等你了。林燕出来后，沈记又翻身去了浴室，在他进去的最后1秒，林燕拍下他的背影，编辑短信发给了我：清九，结婚4年又怎样？我说过，只要我想，沈记就永远会是我的。可惜我永远不会回复了。一个死人怎么还会和活人抢东西呢？更何况还是我从来都没有得到过的东西。林燕刚回国时，我正和沈记在家看电影，电影放到一半，沈记的手机响了，听见电话铃声，我心下一凉，这是沈记专门为林燕设置的，是独特的，是不同于他人的。我小心翼翼抬眼看他，他的脸上看不出什么情绪。公司电话，我出去接一下。他站起身朝外走去。如果他的脚步不是那么急促，我大概真的会觉得林燕的存在改变不了什么。我蹑手蹑脚的紧跟其后，听见他温柔地对林燕说：“我也想你了。”这话让我有些猝不及防，手里的遥控器也应声落地，发出的声响让沈记回了头，他的脸上还带着点点笑意，在看见我时却突然僵住。我有些难过的看向他，心里酸涩的不像话。林燕出国4年，我和沈记结婚4年，我原本以为4年无微不至的照顾陪伴是可以让他忘记林燕的。我红了眼，拼命压着眼泪不让他掉下来。我出去一趟，这个星期的电影放到下个星期一起看吧。说完，他拿起外套准备出门，电影还在放，声音清晰又大声。我抬起头，终究还是没忍住，今天休息日，不去不行吗？沈记叹了口气，破天荒地吻上我的额头，接着头也不回走出了的家门，额头上还残留着点点温热，眼泪不受控制的滴答滴答掉在地上。每个星期和我看一场电影是我求来的，是我小心翼翼和沈记提了一次又一次求来的。清九，你可真没出息。我擦干眼泪，点开林燕的朋友圈，发现她1分钟前刚发了一条，内容很简单，熟悉的地方和熟悉的人，配图是沈记的背影。我知道林燕是故意的，她是为了告诉我她回来了，沈记她也会拿走了。我枯坐在沙发里，夜色渐浓时，手机铃声突然响起，屏幕显示的是阿季，一颗心突然又跳动起来。接起电话，传出的是林燕的声音：阿季，你喜欢我吗？喜欢。简简单单2个字，这声音我最熟悉不过。下一秒电话被人猝不及防地挂断，我就像个小丑被沈记玩弄于股掌之间。空荡荡的屋子里，电影还在一遍遍的循环播放。我突然有些不明白，我为什么会喜欢上沈记了。书架上突然掉落下一本书，我捡起来又翻开看，里头全是我和沈记的聊天内容。小同学，看你最近好像不大开心，是一件什么困难的事了吗？同学你好，最近是有些不开心，但我相信不开心的事总会过去。前台有给你准备的面包牛奶，不要总不吃饭，谢谢。我也为你准备了一些东西，书里是满满当当的笔记，里面的对话都是我和沈记的。当初的我正被宿舍里的小团体排挤，为了不被他们特殊对待，我开始一有时间就泡在图书馆，但他们却变本加厉，用我的东西清洗厕所，对外到处宣传我私生活混乱。就要彻底崩溃时，沈记出现了，他以特殊的形式出现在我身边，就这么陪伴我走过了最难熬的日子。被欺负不是你的错，逃避不能解决任何问题，总有人心是坏的，你要反抗。我听了他的话，在他们又一次将垃圾扔在我床上时，我歇斯底里跑到厕所，倒了一盘水悉数泼在他们床上，光脚的不怕穿鞋的，再惹我们同归于尽。他们怕了，可笑的怕了。指尖翻到了最后一页，娟秀的笔记是我写的最后一句话，我们见面吧。那头却再也没有回复，他消失不见了。我最后是通过自己认出他的，认出他是沈记，认出他是学长沈记。周围所有人都说是我一直缠着沈记，而沈记从来没有招惹过我。可喜欢又怎么会是无缘无故的呢？手机里林燕发来定位啊，季喝醉了，来接他吧。等我到时，沈记和林燕被众人包围起哄，他的脸红红的，是少见的失态模样。正欲上前，林燕看见了门外的我，接着他勾起嘴角，快速俯身吻上了沈记。灯光打在他们身上，一切都显得如此般配。包厢里传来阵阵唏嘘声，我就说沈记怎么可能会忘记林燕？当初谁不认为他俩会结婚？
夜里很凉，我落荒而逃。临走时，林燕挑衅地看着我拟好了离婚协议书放在了审计桌前，接着收拾着自己的东西。说来好笑，2年间我的东西一个行李箱就足够带走。审计正巧回来，他望向我手中的行李箱，有些愠怒，接着一把抱起我扔进卧室，抵着我问清酒：“你又在闹什么？”我对上他的眼，有些不解。林燕回来了，难道你还需要我吗？审计的动作停了，他低下头埋在我的肩颈，声音低低地安抚我：“林燕刚回国，他有些不适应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”那是哪样？我红着眼睛倔强看他，没必要装的审计，离婚不是正合你意吗？他重新抬起头，轻轻擦去我眼角的泪，又看见了不远处桌上的离婚协议书，猛地他起身，利落地将合同撕成2半，又重新将我禁锢住，眉眼愠怒地说：“清酒，永远都别想离开我。”那晚他格外激烈，好像在掩饰什么见不得人东西。林燕妖娆地攀上审计的腰，一下一下亲着审计的唇。我闭上眼，不愿再看。你真脏啊，审计，怎么了？我睁开眼，林燕被审计轻轻推开，她正在看手机，清冷的眉眼紧皱着。我飘上前，看见的是我的聊天框，已经过去1个小时了，我依然没有回他。我突然想起来，今天是我和他结婚4周年纪念日，以往的纪念日我都会对他撒泼打滚，硬是要他回来陪我过，有些好笑。难道他是在等我消息？他有些烦躁了，指针慢慢停在12点，我依然没有回他，生气了。半晌他发了出去，静静地等着我的回音。没有，你忙吧。手陡然捏紧，我已经死了，能利用指纹打开我手机回信息，只有一个人。我期待他看出回话的人不是我，因为我从来不会让任何事情打扰今天，因为我同他说话从来都不会这么冷冰冰。但他没有，他只是有些烦躁地关上手机，主动抱上林燕。真恶心！我想离开这儿，走到门口却发现寸步难行，有一堵无形的墙拦在我面前，任凭我怎么冲撞都不能突破它。身后是他情难自禁的声音，一声一声传进我的耳朵。真恶心，审计真恶心！眼泪大滴大滴朝下落。我想转过头看看审计的模样，可我不敢，那样太残忍了。我听见林燕喘息着问他审计喜欢我还是清酒。审计沉默了，但很明显他对林燕越来越粗暴。我拼命冲向门，却被反作用一次一次重重摔在地上。我叫清酒，是一个什么都得不到的人。小时候想要得到父母的爱，却被无视；长大后想要审计，却也得不到，真疼啊！拼尽全力都没有得偿所愿。闭上眼，我昏睡过去。醒来时发现审计坐在沙发前，他手上的烟在漆黑的房间内成为了唯一的光亮。林燕躺在床上睡熟了，烟灰缸里淌了好几条，这足以证明他此刻的心情十分烦躁。手机突然传来声响，我看见审计迅速拿起，眼低的躁意更盛。我好奇上前看，只是条垃圾短信而已。他又点开和我的聊天框，什么惊喜？这是他第一次主动给我发信息，可惜我永远都不会回了，因为我死了，带着他的孩子一块死的。我突然很想知道，如果他知道了这一切会是什么表情。林燕醒了，他迷迷糊糊抱上审计撒娇，我看见他的表情开始柔软，他回抱住他，模样安心又幸福，心有些刺痛。是啊，林燕才是他永远的例外，就算知道了，他又会有多难过呢？最多为还没有出世的孩子难过几下吧。不对，他应该只喜欢和林燕的孩子。我低下头脑袋，眼睛有些酸，摸了摸平坦的肚子，下辈子不要再遇见审计了。